2025年新冠病毒又来了，记好一个对症小方子，全家少受罪。最近新冠感染的人数飙升，门诊上挤满了发热、咳嗽的患者，很多人咳了好几天都没好，白天喉咙又痒又痛，晚上咳得睡不着，咳出的痰又黏黄。其实不要浪费钱买一堆药，记好一个小方子就够了，那就是平贝胶囊。中医认为新冠属于疫力的范畴，病毒侵袭肺部，导致痰热壅肺，就像肺里有一团火，烧得嗓子干痛，还不断生痰。那对付新冠后反复咳嗽咳痰的症状，可以试试平贝胶囊，由北葶苈子、川贝母、苦杏仁等8味中药组成，可以清肺化痰、止咳平喘。不管是新冠、流感后咳嗽，还是肺里有痰引起的咳嗽咳痰，甚至是慢性支气管炎所致的咳嗽咳喘，都可以用它来对症调理。平常嗓子不舒服，也可以用陈皮5克、生姜3片，加水小火煮15分钟。这碗水有驱寒暖胃、化痰止咳的作用，大家记住了吗？